啊，如果说你没有更好的图的话，你可以从这边去抓，那把这个解出来好了哈，我把它解压缩，那解出来的话呢哈，这边就有这几张图 ，IMG01一直到06，有6张图。啊，如果你自己有图的话，你也可以用图啦。啊，我建议各位刚开始的话，图不要太大张，这个是320×240。OK， 另外的话有几点要特别注意哦，因为之前哈、哦、有同学问题，就是说。 老师，为什么这个图呢放过来的时候哈、哦、发生错误？特别注意哦，你这个图放过来的话哦，它的名称哦有几个限制。第一个，这个档名有没有开头呢？一定要是英文小写开头，也就是说呢，你的开头第一个字母如果是数字的话，第一个名称第一个字如果是大写不行，第二个中文不行。 第三个数字也是不行啊，反正就是记得啦，哦，它的命名哦一定是小写的，哦，小写英文小写才可以的，然后就是这样子。好像之前有同学问类似的问题啊，因为如果你用大写的话，你拖拉过来哈，哎，好像应该是会有反产生错误啊。不信的话，你可以自己玩玩看，比如这个把它改成大写，印象中你把它拖拉过来，它就会产生错误了。好，这地方我试一下哈 ，copy 过来，啊，它现在呢没有错误，可是呢它一run之后呢，你会哎这个时候已经叉叉了，有没有看到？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地方哦，第一个大写不行，有中文也不行 ，OK 啊，所以特别注意啊，这个地方你把它拖拉过来，这个把它删掉好了。OK，啊，确定删掉，好，就是说呢，你会发现就没有叉叉了，专案上面就不会有叉叉哈，一定是英文小写开头的 ，OK， 好，那准备个大概6张图吧哈，也许你不一定是用我的范本啦，你可以用别的没关系。 然后呢，记得哈、哦，先建一个桌博的资料夹。这个桌博资料夹哈、哦，主要用途就是说，反正我这6张图，我通通都给这边秀。那底下你会想说，老师，那为什么底下有这么多桌博开头的这个资料夹？给什么用的呢？因为现在手机哈、哦，有 size， 有3寸、4寸、5寸、6寸、7寸、10寸、8寸也有啦，哈 ，Note 8，等等的，或者 Nexus 8也有。那 每一种尺寸哈都会有不一样的图档要求，所以哈很麻烦，干脆怎么样？你以后暂时不想理会那个问题的话，你就先建一个桌布，大家共用的。所以呢，无论哪一种 size 都用桌布里面的图。OK 哈，好，那第一步第一个部分我们界面就建好了。建好界面，我想这个应该不是太困难的事，因为前面做了太多都是 UI 的部分。UI 部分做好之后的话，再来就怎么样？就是去实做它的什么事件。 比如说事件，有哪些事件？你就想说，当画面会用到的，好，画面会用到的元件，你就要先宣告一个物件，让它做连接。所以第一个不就宣告物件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画面上有这3个，所以你就要怎么样？宣告3个，2个 button， 一个是 image view， 那这个名称的话，哈，特别注意，你就看这个刮弧后面就可以了。所以你将来宣告的时候，有没有？你就宣告 button， 好，有没有？这边 image view。 然后呢，再连接，再来就是按，如果我按下一张，我希望就取得什么？比如说第一次是 image 01， 先放过来。当我按下一张的时候，我要取得什么？ image 02， 换过来，一直往下，到第06的时候呢，我的需求是这样，06之后的话，那没有07，对不对？如果已经06的话，我希望怎么样？一个 cycle， 帮我再回到第一张，也就是说，一直往下按的话。 它会一直到6之后的话，又回到第一张，所以它一直有个 cycle， 有没有？它一直往下到这里之后，哎，它又回来了。那上一张也是一样。如果当我按下，从第6张有没有一直往上跑，跑到第1张，那再往上会第0张，没有第0张，对不对？那就你讲再 cycle 回去，就是说再 回到第6张。好，啊，如果我今天需求是这样的话，该怎么把它实做出来？ 我先弄一下给各位看一下，基本上做出来哈，类似像这样，就是我们可以做出来哈，类似看一下这地方哈，应该有一个已经做出来哈，类似像这样哈，看一下，好，你们先试一下啊，等一下我再秀一个给各位看一下，就是说先把这个地方哈做出来，好，画面部分等一下再来看一下程式部分哈。